一到周末就回娘家吃酸菜呀。姐，我可以提个小小的要求吗？嗯，咱在店里这两天能不能先不吃酸菜了？行，你这不错了，咱妈上店看咱们包饺子，要不今天晚上包酸菜馅饺子啊。我说了，再说啊，你们包了，那我不包了。再好吃咱也不能天天造呀。俺家也天天吃，是吗？嗯，给你们看看这锅里是什么，锅里肉，大肉，一会儿把酸菜下去。妈，酸菜心留一下呗。你吃啊？吃，吃给你留吧。可喜欢看我妈切酸菜了，那刀工老像样了。别卡脸了，妈。咱妈可卡不了脸，你要说卡脸是我卡脸。那卡鼻子。哎呀，我猛的啊！给你留这么大行吗？嗯。还有半个小时时间，那一家三口就可能到达现场了。刚才我们通过话，你们猜那一家三口是谁？我们家一般吃酸菜就头洗两遍，是不是妈？嗯，两遍就行。嗯，因为我们喜欢酸一点的。我说这这么酸呢？你洗一下呀，洗洗呀。我就记得我小的时候，我们一过年，俺妈就切酸菜，然后我跟我姐姐在旁边等着吃这个芯儿。小时候那个是就是零食。对对，这个肉是不是差不多煮熟了？对，然后再放酸菜开始炖。咱家主打就真是量大呀。咱家人多。嗯。我一般的吃整盘吃都让够，不要不够。对。你让他剩，我也不让他不够。特斯拉，这是特斯拉吗？紫色的，是特斯拉吗？是。妈，我怎么记特斯拉不长这样呢？这样的。我看，哎，别往里进，就站在这里行吗？你就站这儿，来，你看一眼。是吧？还粉色的呢。对呀，还有一个紫色。哎呀妈呀，早都惦记了，打俺家来的，到老长家了。我老公给我打电话了，他早就要来求，晚上就要来求了。二姐啊，你不焖饭高手吗？看我这些水都搁，我从来不搁手，是我只搁眼睛看。你搁眼睛看？对，我就大腰嘛。我感觉有点多。你拿来，来我焖吧。这些就行。好了，放下，我试试。不用，我从来都不试。我跟你说，你俩捂着明白了。还行还行，那我从来不搁手。到这儿差不多。行，那焖上吧。我要不说，我就最拿手的是焖大米饭。你别说了，我姑娘都说我做的饭好吃。你一会儿出来看看，它到底是干还稀吧？你放心吧。哎哎，那玩意不是硬摁的啊、哦！哎，你讲。我妈家的电饭锅是我爸在韩国的朋友给买送的，咱不会用。包个快递。哎。今天晚上我们吃的不仅仅有猪肉、大骨头、酸菜，还要加上一个。特别香的食材，就是我爸刚灌的香肠，不是血肠。你又偷吃啥了？你那嘴嘎巴嘎巴的。啊？没有。这个是我妈自己在家熬的皮冻，男女搭配，干活不累。哎呀妈，他俩干活在一起更累。真的。这一锅开花了，这是结婚坐席就吃着碗，嗯，是呗。你记得以前谁家结婚你老是帮忙呢，就拿这个去了，叫他你老是偷摸给拿两个这个给吃。哎呀，看我爸那一大盆，这你们的饭怎么样？行，是不是行？嗯。刚才你们俩是怎么瞧不起我的？我焖饭，谁瞧不起你了？梦琪，谁瞧不起你了？俺俩你出锅饭呗，那行就是行呗。嗯，咦，这要不行，说不定得啥样呢？看没看见人家说那话？全身上下嘴最硬。我说话，我爸在家就是不一样，全是大肉，我看见没？肥肉，我看，这个皮冻的，他也是那个肉皮炖的，瘦肉都让我吃了了。你们来太晚了，这俩菜一会儿我搁他那边汤里过一下子，要凉了。我的妈呀！这个豆芽指定是我妈拌的，上回回来吃老好吃了。是解腻小菜。来，
的。对。大成爱吃这玩意儿吗？嗯，一会儿来给乐懵了。他现在跟我爸口味一样了，就五花肉，完了五花肉，天天都是。在家里面炖酸菜，自己都炖，都不用我炖了。你看躺沙发那嘴就一直没合上过。那个也乐，那个也吃。那怎么的？那你就在家克了他们了，还咋的？没有啊，干吃不够。不是，就人多吃饭香，尤其跟老丈人，常干华一起造，永远干不过的老丈人。吃多少都不会嫌那么多。没有老丈人的时候没有肉啊，是吗？素，太素了。笑啥呀？太好啊！骂人啊！在娘家骂媳妇儿，光有肉没有蒜，味道肯定减一半。我们俩就是特懂事，特意在我们店铺里带回来的蒜。说点实话，不香吗？跟我妈刚才吃大煎饼时候吃了了，剩了三瓣儿，就剩了两个了。这个蒜可好吃了，酸酸甜甜的，一点都不辣哟。说三瓣都说多了，剩了两瓣。那叫两头，两头，哎，剩两头。好的，就等你们呢，饭都上桌了。啊！哎呀，真讲究，咱都渴了渴了，你看心有灵犀。不要买的？没要，我没跟你说。呀？哎呀，你快看看饭桌上的菜，姐夫。哎呀，都是你，全是大肉。这啥呀？别告诉老冰棍儿。老冰棍儿。老冰棍儿，盒装的啦。是啊。不是，我说这个。这个椰奶。你这看你那拍出来。老丈人在家好不好？问你俩。好。喝点啊。啊？喝点。喝点。有这个樱桃酒吗？又樱桃酒，樱桃酒不喝没了吗？我买了吧，最爱的。嗯。哎，果汁儿。中国人又不叫果汁儿吗？哎哎。干啥呢？扣丸子呢。少来了，硬菜上桌。还是大碗。对。上桌说上桌。这就是东北菜，就是血肠，它有点不太完美，在锅里爆炸了。但是呢，这有一盘切好的。我老妹儿来带了一只烧鸡，还有鸭锁骨，全上桌了。这个怎么样？谁也不可以吃，喝点。来个米饭呗，看我爸吃肉，老香了，净挑肥的。那连肉吃吧，谁吃着不香啊？震荡啊！坐不住，那炕地方小，就是。这第二个能刚刚好吃吧？来，高兴给你个好装备，高兴坐哪？哎，我看你上那边来，我不用看了。你咬，哎。真酷啊！哎呦天哪，海鸥门。咬一口，好吃了，咬一口，高兴，高兴上这儿吧，你上那儿去吧，去吧，高兴上这儿，老顾少盛一点就行，老顾，俺家这碗都挺大，吃点，我们你们都上桌，我吃我觉得快，妈吃吃，你吃妈，你快吃，你快吃，吃快点妈，我爸在家好不容易下顿厨，你说，支持支持我爸，对，你们给点我爸的，你们给我爸点面子啊，使劲吃肉。下周我周日休息，啥意思啊？周日俺不回了。这周周六休息吗？嗯。下周周日休息，再下周还是周六。嗯。算点日子回来呗。对。你们不吃吗，大成？嗯。不是，那你是告诉我们要回来呢，还是不回来？回来呀。今天我刘兄缺席了，出差了又。哎呀，没到你那边。选完大肉啊，他没吃上啊。他到时还得尝尝呢，天天减肥呢。呵呵呵。哎呀，好吃又吃不过来了吗？吃肉。你们这俩女婿多少有点不太懂事儿啊？啊，比老丈人做的高。爸，你等等吧。爸，我怎么感觉你被压迫了呢？开玩笑啊，开玩笑，开玩笑。你老得靠边去。被太老岳，我跟你一样边去。你这五花肉，咱俩三个来。你俩五花肉。我得多加点。我老说的蒜酱最有味儿了。到底蘸蒜酱，这也是你老做的这个焖的。你知道吗？我来不及了，我骨头是应该留了。